这里是中国马都锡林郭勒，今天请跟随我的镜头一起领略草原深处的马文化。骏马如疾风般飞驰而过，驯马手伺机制服，骑手飞身上马，在短短的几分钟内形成默契配合，迅速完成追赶、套马、驯马、骑马上背等一系列驯马活动。开场完一场活动，我的设备电量也基本消耗殆尽，还好我可以用依靠 Flow 郑浩德户外电源给我的相机和无人机充电，还给自己榨了一杯鲜豆浆。依靠 Flow 郑浩德系列1小时便可充电80%，1.6小时充满，随充随走。它同时能为11台设备供电，大部分2000瓦以下设备就有实现。